不出我出来吃腌面。Hello， 老板，腌面还有不？炒柿粉你拿不拿手？拿手啊，我们这里样样都好吃，样样都好吃哦。不好吃我要找你的哦。要个炒柿粉，要个腌面。打包吗？在这吃吧。打台风我坐外面啊。哦，隔壁桌。你开了多少年了呀？30年。没有名字的。没有名气才有人，没有名气才有人。说的好有道理哦。开广播吗？啊。你是关关对吧？对。哇，你当抓到你啊！大哥。不大叔吧？说的不像哎。哎，你这个不是炒的吗？煮啊。啊？勾芡哈。哦呦，这么多牛奶，多少钱哟15块钱。你不会亏吧？12块钱，你这一碗肉。确实满满当当牛奶啊！如果都是新鲜的，那就哇塞了。你在一线城市不得卖你个30，老多老酸菜了，香坏了。面条上都是那个牛腩汁的香味儿，很多小伙伴是从小吃到大的。老店确实有一把好手哈，炒汁粉量还蛮多的。我怕胖，你吃什么？你又不怕胖吗？没事，你胖了40斤了，再胖10斤，怕啥呀？怕啥呀？